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一定要装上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把直吹的风打散成循环风，能让整个房间的空气快速流动起来，这样凉得更快更省电。不像老式的这种堵的房间一点都不凉快，角度可以随意调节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或是怕吹久了不舒服的，就可以用它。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一定要装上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把直吹的风打散成循环风，能让整个房间的空气快速流动起来，这样凉得更快更省电。不像老式的这种堵的房间一点都不凉快，角度可以随意调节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或是怕吹久了不舒服的，就可以用它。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就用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升级款的，能把直流风打散吹成循环风，不像以前的挡风板都是直接遮住了空调，空气都不流通了。这款吹出来的风更加柔和自然，凉的也更快更省电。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小孩，空调正对床的，用上这个就舒服多了。夏天开空调怕直吹又怕费电的，一定要装上这个扇叶挡风板。它是把直吹的风打散成循环风，能让整个房间的空气快速流动起来，这样凉得更快更省电。不像老式的这种堵的房间一点都不凉快，角度可以随意调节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或是怕吹久了不舒服的，就可以用它。夏天的空调一定要装个挡风板，空调对着人吹很容易得空调病。它是挡住风直接吹人，但不影响房间的制冷。搭配负离子棉的过滤，空调吹得更放心。安装很方便，角度可以随意调节。创意的图案设计真的很显高级。家里有老人孩子的一定要备一个。